如果直接说是这根线断了的话，客户肯定觉得太简单，不给我钱。我不能这样说，这样说的话，那就太吃亏了。哎，美女，你过来一下。什么事啊，师傅？你这个空调是电路板坏了，修一下的话要360。那么贵啊？能不能便宜一点，师傅？要不这样吧，就收你个320，算你个手工费吧。320可以，谢谢啊，师傅。不行，我不能这么做，这样做对不起自己的良心。我们做维修的一定要有自己的职业道德。美女，你过来一下。怎么啦，师傅？你这个就是这个线断了。哦，就是这里断掉了，那你帮我接一下呗。那行，我给你接上。这里的话就不收你320了，收你个50块钱上门费吧。接一根线你要50啊？你怎么不去抢啊？我最多给你10块钱啊，你爱要不要？玩的。美女，10块钱我可以不要，我这么远开车过来，把问题给你找到解决掉，难道50块钱都不值得吗？我送你一句话，要尊重每一个人的劳动成果，不要让每一个善良的师傅都寒了心。错是我的错。师傅，我这个空调一点都不暖和，你看一下。这个过滤网洗了没有？洗了呀。这个是洗了，蛮干净的。那你遥控器有没有开到辅热？开了呀。风速调最大。调了。热风往下吹。吹出来的风有热，但是房间里一点都不暖和。那你这个空调是没什么问题，我怀疑是你这个空调装高了。高了？对啊。2.5米高啊，2.5米。你这种情况往下移一点就好了，因为热空气往上升，冷空气往下沉，你这空调制热的热量全都升到这天花板顶上来了，这样子又费电，效果又不好，而且又费电。我帮你把它移下来吧。好的，可以。这不是这个屌毛打的地吗？这全部打的地。我们试一下，能不能把它拆下来？哇，太难拆了，总算把它拆下来了。你也别说，这方法还挺好用的。你别说，你还真别说，这还挺稳的。有懂的朋友评论区聊聊，把空调往下移能解决制热效果差的问题吗？师傅，这空调什么问题啊？查出来没有？查出来，这个板坏了。板坏了？对。具体板的哪一个地方坏了？哪一个地方要回去检测一下？这里，看到没有？都烧糊了。哦，就是这黑黑的这里是不是？是。那这个换一下的话要800块钱哦。800块这么贵呀？不贵的，其实。那我这空调才买了2000多呀。2000多和800还是800便宜呀。你这个800块钱是包含了这个拆装的人工工资，加上100块钱高工作业费，知道吧？哦，那你给我保修多久啊？正常情况下是保修1年，1年内有，如果还是板的问题的话，你可以找我免费给你更换一块。好吧，你看一下，这么贵呀？不贵的，都是这个价。你看你搞还是你搞不搞？你搞的话，我就回去拿到来。你不搞的话，你就付个50块钱上门费，好吧？那我付你50块钱上门费，我先跟我老公商量一下吧，这么贵。那可以，来。师傅，我这个空调板子我已经买回来了，你看一下哪块合适，你帮我装上去，我付些工钱给你，可以吧？这个啊，这个装一下的话，100块钱高工作业费哦，然后还有250的工资，那要350块钱啊？总共350块钱，对。那我这个板子我都花了600-700呀，那划下来不是花了1000多块钱了？比你来换还贵呀。对啊，我来换800，你这个自己买的配件，这配件虽然是你自己买的啊，这个质量我也不给你保证啊。换上去如果还是这样子，还是显示11的话，我也不给你保的啊，你工钱还是要照付。这样的啊？对啊，我们赚的就是手工费啊。
那我花了冤枉钱了。对啊，你搞不搞？你搞不搞嘛？你不搞的话，你还是给50块钱上面费。哎呀，搞啊，都零下2度了，冻死了。修吧。好，那先付350块钱总共，来。行，码拿过来。先付再装。好。老板娘，这空调已经修好了啊。哦，修好了是吧？好。干嘛呀？钟师傅，你这大白天的，你问这种事情，我可不是那种随便的人。你要干嘛呀你啊？哎呀，不是那个意思。你看。啊！哇！我家空调上面怎么这么多钱呀？哇！怎么这么多钱呢？这。等你老公回来的时候，你俩可别吵架啊。哦，放心。哇，钟师傅你太好了。人好归人好，这50块钱上门费不能少啊！可以。哎，你好。哎，你好啊，你是来帮我家预买空调铜管的钟师傅是不是？哎，对。是这样的啊，就是我这边的话也没有什么太多的施工要求，就是接头的话一定要给我封好啊，并且的话氮气啊、保压还有这个平整度，这个是一定要把握好来啊。可以，这都是最基本的要求啊。还有的话就是你干完活了的话，我先说啊，我这边只能给你结一半的工钱啊，剩下的一半的话就是等我这边入住3个月以后啊，剩下我就会结另外的一半给你。害得我这个脑子现在梦的一片一片全是劲儿。还有的话就是你要给我留一点1000块钱维修费吧。这娘们儿可不像好人呐。万一的话就是说以后我这个空调有问题了，我还要找别人维修呢嘛，是不是？我太难了。那个，不好意思啊，我好像走错了，不好意思啊。哎，没走错啊，哎，师傅，哎，师傅别走啊，师傅。兄弟们，我们今天去拆一台空调啊，现在的气温是4度。来看看，我们看一下冬天怎么拆空调，我们实操一下，就是这一台空调。来，告诉你一个冬天收服的小秘密啊！我们空调的遥控器在开机状态下，把空调电源插上去，按灯光键5次。好，我们电源已经插上去了啊，会按灯光键5次。来，1、2、3、4、5，这时候的空调就显示P0了。现在是处于这个收服模式。这个压缩机现在就强制制冷，即使温度再低，它也是制冷模式啊，不需要拿捏这个传感器了，也不用拆4通8电源线，我们直接去拆机，走。刚刚我们打开了空调这个收服模式，现在外机也是启动了啊，现在我们就可以正常的收服了，因为它现在是制冷模式。这19的、17的螺丝。我发现这玩意可以当电动扳手用了。年也过完了，节也过完了，庄他也倒了，兄弟们开始干活了。开年第一单啊，就让我碰到了这种机位，来，这种机位呢，咱们就轻松拿捏。上期视频有一个网友说我录的那个拆机视频不够详细，好，这一期咱们就录详细一点，好吧？第一步，咱们把电源线给拔掉，因为这个是定频冷暖机吧，我们就拆4通8线。
到时候我们遥控器直接开制热。好，我们找到4种阀电源线。哇，这个线真的是够粗啊！这是什么品牌的空调啊？这么粗的线，比我的大拇指粗了。4种阀电源线一般是蓝色的这2根，这根跟这根。好，现在我们内机电已经断了，随便拆。好，拆1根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把电源插上去。哎，好，遥控器开到制热。现在空调打开了，外机也启动了。内机以为它自己开的是制热，其实外机它现在是制冷。我们把4种阀电源线给拆了。现在我们就正常的收伏啊。我们正常情况下先关小管，这根小管，这根大管，这根也称高压管，把小管内6角阀门完全锁死。这里一般空调采用的是5厘的啊，这个是5厘的，6、4，等待大概10秒到15秒，然后迅速关闭大管阀门。这时候就把电源拔掉，这时候收伏就完成了，我们就直接单手拆机，一点佛都没跑出来。拆空调就是这么简单，你学会了吗？学会了记得点个赞。轻松拿捏，这不知道哪个屌吗？又是打的钉，你看看这种钉特别难拆，你知道吗？我一拆的话，这个墙体就一整块拔下来了。真是的，我到万不得已不要打钉，这还可以啊。还好这个墙皮松，我一撬3个钉就下来了。打钉我一点都不慌，还不是照样拿捏。这空调已经拆下来了啊，这个口我们给它封一下，别进了脏东西，不然到时候查问题都不好查，修都不好修，以免造成不必要的麻烦。我们内机就挂在这里啊。就这个位置，你的插座跟孔都在这里。好，可以。哎呀，师傅，你这个怎么还放炮啊？吓我一跳。这个固定挂板的。哦，你不说不打钉吗？怎么你也打钉？前面那个师傅都打的钉，不是也很好拆吗？我这个也很好拆。哦，好，你放心啊。好。哎呦，先上狗鼻子闻一下。看这样子，蒸发器是没漏啊。这里黄黄的，这么多油渍，来，拿狗鼻子测一下，很有可能是这里啊。撕开一点保卫棉。这里也不漏啊，这里啊。我们刚刚测量了一下呢，一点反应都没有。我现在怀疑外机的冷媒全部漏光了。现在我们充一点R32进去，看一下是哪里有漏啊。难怪测不出来，你看，啊，你听声音，就这一点点，这压力才多少啊？才1个压，难怪测不出来。哎呦呦，我打点制冷剂进去，里面都没压力了，看。哎呀，直接给它干到15，来，继续，这样子应该就测得出来了吧？难怪刚刚没一点反应，原来它冷媒里面冷媒一点都没有了。来，简陋仪。
好，现在我们已经来到了外面啊，拿上我们的捡漏仪，看一下是哪里的问题。哎，好，就是这里啊，就是这里，就是这里。好，看一下大管有没有？大管应该是不漏。我们现在对这个小管上点神仙魔法药水啊，而且还是立白牌的，看一下小管漏不漏。哎，这小管也不吐泡泡啊。哦，这里，还真是这里小管吐泡泡，大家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啊，现在喇叭口也拆出来了啊，来看一下，应该就是这边上这里，就是这里，应该就是这个小口了。这个喇叭口没打好，还是有脏东西进去了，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啊。就是这里，现在问题处理起来就变得简单多了。来，重新给它扩一个喇叭口。哎，这位置太小了，站都不好站。来看看，看看我站的位置。哎，厉害了。修空调的钟师傅，哎，钟师傅，哎，怎么啦？哎，你会拆空调吗？会呀、你看这么大的字写着修空调的钟师傅，只要空调我都搞。哇，那太好了。那个我家里的空调内机啊，已经拆下来了，我老公拆下来，但是呢，没有拆外机。你有空吗？走，帮我搞一下。内机已经拆下来了，对，就拆外机就行了。那外机在阳台上吗？那肯定不是啊，在阳台我找你干嘛呢？是不是？我的外机啊，就在那个窗户下面。咦，哦，那内机都拆下来了，外机你为什么不顺便一起拆下来呢？哎呀，拆外机我老公不敢出去啊，工具绳索啥的也没有。你能帮我拆一下吗？哦，那可以吧？这样子收你200块钱，高空作业给你拆一下外机，好吧200块，你怎么不去抢啊？那个外机啊，只有4个螺丝固定，拆一颗你就得5块，我一共给你20块钱算了。 ？20块钱？对啊，那你自己买工具去吧，你自己买工具去。哎，等一下，哎呀，咱也不是那不讲道理的人，是不是？那这样我给你30块钱嘛，30块总行了吧？30？对，我的生命在你看来就值30块钱呀？啊，你根本理解不了高空作业人员的辛苦。这样子，你既然不尊重我，我也没必要尊重你。就你走，你走。哼，在内街3条腿的蛤蟆不好找，2条腿的高空师傅，我告诉你，满大街都是。走开！老板娘，你这空调铜管呢，现在已经预买好了啊。预买到哪里去了？在这里。啊，我看一眼。这里总共3根管，一根柜机的，2根挂机的。柜机的话是14米，然后挂机的话是6米，柜机是1680，加上600块钱，所以这边总共的费用是2280块钱啊。好的，好，师傅你辛苦了，那你先走吧。不辛苦啊？先走？对啊，哎，不对呀、那我这空调铜管不是放好了，你不应该给我钱才对吗？我这空调还没装好啊，再说我还没用上呢，是不是？那不对呀、那到时候你的空调万一不是我来安装呢，你这费用我就收不到了，你是不是想白嫖？哎，你怎么这么说话呀？我现在是没问题，后期用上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我找你，你不承认，那我怎么办呢？不是，我放铜管钱，我跟你老公商量好了，跟他说好了，放好铜管他就给我钱。你现在怎么出尔反尔啊你啊？那你们说好是你们的事啊，付钱的是我，那肯定我说了算哦。你这不是耍无赖吗？你这啊？那你要这样说的话，你信不信我给你发到网上去啊？你把我发网上？你怎么？你以为我不敢呢？好，你发一个试试，你敢发我就马上把铜管拆掉。你动一个试试。我现在就去拆。
师傅，师傅别拆了，师傅，怎么了？这样子我们商量一下嘛。怎么商量？这样我先给你付200做定金，尾款的话我后期再给你结。师傅，难怪这个圈子都说你家的活不好看，我今天总算是见识到了。今天这个铜管我拆定了，我跟你讲。哎呀，再商量一下。没得商量，你走开，走开，走开，走开。师傅，你刚才说我这要加1.5米铜管，要150块钱是吧？对啊，对啊。来，你看我加铜管的材料买回来了。哎呀呀，你这规格型号都是刚刚好啊！你不是在抖音上做过功课的？那必须的。那行，用你的管子也可以啊。但是你这边的话会焊接4个头，内机2个头，外机2个头，这边总共会收你80块钱焊接费啊。哎，你不是说免费包安装吗？免费包安装是指那种包基础安装，你这个都让我给你焊接铜管了，他肯定会收费的啦。那行那行，那你搞吧，剩下多少我拿去退。哦，好，那行，我给你搞好了。师傅，等一下，我跟我老公商量了一下，还是要用你的铜管。用你的铜管我只要150，我自己去买材料加上焊接费，我都去了200多了，我觉得一点都不划算。是啊，我也觉得不划算。那你帮我把这个铜管收起来，我要拿去退掉。收起来？是啊，我这个割都割断了，你看看，这可能你很难退了，这个。哎呀，又上一当，大意了吧？大意了。出不来啊！出不来。哎呦我的妈！老铁们，今天不高，才12楼。傷心到會死，卡拉也會碌企，高聲唱盡心中滋味，自己安慰自己，透過歌曲，透過唱機，不想歸去還你。最應只得我自己，還是告自己，還是再舊這個卡拉 OK 作逃避，傷心只有當遊戲。卡拉 OK 裏記，忘掉你的話，忘掉過往我與你的夢，忘掉過往我與你那些歡喜與傷悲，歡笑與悲，卡拉永遠 OK。傷心到會死，卡拉也會碌企，高聲唱盡心中滋味，自己安慰自己，透過歌曲，透過唱機。呦，这怎么还漏气呢？这个咋整呢？周师傅，你怎么还用这么老土的办法呀？来，你试试我这个。这个，这怎么用呢？这个直接怼到这里就可以用了呀。哦，好，来试一下。哦，就这样子。对，这样就可以焊接了。来看一下。哎呦，是哦。好，那行，来试一下。就你这个，这样怼进去，对，打开，哎，这也可以哦，试一下火力。哦吼，这次真的是完犊子了！这台风管机来装好风口之后，发现外机制冷机一点都没有了。来看看这个铜管啊，跟着这里走的，走在这里，哎，然后到了这里，
外机呢装在这里了，现在完犊子了，还真不知道怎么办了。不会是木工打钉给我铜管打烂了吧？好，刚刚我们已经冲入了冷媒啊，15公斤的冷媒，看一下外机漏不漏？哎呀，这外机也没反应啊，完蛋了！不会真的是木工打钉子把我铜管打烂了吧？哎，我们来测一下内机。好，就是这个云控检漏仪啊，来看一下是不是这个接头漏。哎，好，很有可能是这个小管漏啊，很有可能。来，我们上点洗洁精试一下。好，来，上点洗洁精啊。哦，就这里，好，现在终于查出来了，原来是内机铜螺帽漏。现在罪魁祸首的原因也终于找出来了，就是这个喇叭口。有需要视频同款检漏仪的兄弟们，点击左下角小黄车。谢谢大家观看。师傅，这个拧不上啊，不知道是这个螺帽的问题还是这个螺纹的问题啊？哎呦我的妈！不可能呀，这是新空调，你知道吗？那我这大管都拧得进去啊，来，你试试这个小管。我试试就我试试，真的拧不进去啊！哎呀，这黑色的是什么？哪个黑的？这个黑里面的。哦，这个啊，这个是胶垫。我去，你胶垫你都没拿呀？那水管要用胶垫防漏，那这个铜管肯定也要防漏啊。哎呀，那这么说的话，你大管也放了胶垫？是啊，不放会漏的。我只能真的是亏你还跟了我7、8天呢，还打这么紧，你看看你。来，以后接内机啊，不能放这个胶圈，这个铜它本来就可以当垫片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你放这个胶圈接了几台内机啊？昨天、前天、今天接了3天了。完了！啊！北京的新郎离开家的那一刻，我知道现实生活有太多特别的特。假如你看到了我，也不要太过冷漠，我都不善良，但热情奔放。我的世界在乎谁的有什么？我知道漂泊的人始终都有你和我。没人看到我，请给我一个拥抱。偶尔沉默，但你更加执着。谁看到了我？你看到了我，像那一种颜色，飞向我快乐。也许老了一点，人生变得不再那么清澈，热血依然沸腾着我的脉搏。你看到的我，你看到的我，那一种性格，开了火慢热，像勇敢的雄鹰，不怕崩溃，不怕困难挫折。如果要飞出天空海阔，我不是火。光阴似水匆匆，它不停留，一晃白了谁的少年头？多少动人故事频频再回首，只能徒增满心的忧愁。已经修了1个星期了，也没修好。其实真不能怪我的技术，只能怪他坏的邪门。单讲我不废的地方坏，他要是坏的都是我废修的地方，我岂不是早就修好了？
独行改变，穿越时间，想去你身边。忙忙忙忙，忙忙忙忙，忙忙。